我就想开开心心的加个油，谁知道这有个自爆丧尸在这蹲点呢。刚下车准备打个绷带，这来只丧尸直接给我一下挠没了。不过好在复活点离加油站并不远，还好车辆附近并没有丧尸，捡起之前掉落的装备。比较幸运的是武器并没有被炸烂，不过我没有找到背包呀，这人被炸到哪里去了呀？哦，在这儿呢。好家伙，都被炸到马路边上来了，收拾一下，把背包和衣服全部装备上。这仔细想想好像也没有什么损失啊。哎呦，你在这给我添乱呢。不过我建议晚上还是不要出来，丧尸实在是太多了。装备全部捡起来了，不亏。刚才就听到有动静了，在哪儿呢？好家伙，卡车里了。给你来一下！我操，我打车上了！妈呀，着火了！来人呐，救火呀！我车后边